第12题，下列何者属于分解反应？分解反应就是化合物被拆解，拆解成另外的化合物，或者是拆解成元素。选项 B，氢气和氧气混合点火生成水，这个是所谓的化合，所以不对。C，镁带在空中燃烧生成氧化镁，这个也是化合，所以也不对。猪。干冰受热升华成二氧化碳，这纯粹是物理变化，是三态改变，从固态变成气态，也不属于分解反应，也不对。只有选项 A，氧化汞受热分解成氧根汞是分解反应，化合物拆解成两种元素。所以第十二题问我们说，下列何者属于分解反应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氧化汞受热分解出氧和汞。